华盛顿现在是30号的凌晨4点，让我们看看过去这一天美国主流媒体眼中的世界大事。开始之前，先要感谢徐、辛之源等多位同学对昨天作品的慷慨打赏。下面介绍3大电视台之一的 CBS 的9大头条新闻。昨天，美国各大媒体的头条基本都是发生在纽约市中城区的枪击事件。最新的消息是，自杀的枪手的钱包里有一张纸条，上面写着“请研究我的大脑，对不起”。当局推测，枪手认为自己患有脑部创伤，而这很可能是以前作为橄榄球运动员时得的。而且他认为橄榄球大联盟隐瞒了脑部创伤的风险。当局还推测，他当时的目标似乎是橄榄球大联盟的办公室，但是乘错了电梯。这个枪手是特意从拉斯维加斯长途跋涉来纽约开枪的。纽约市市长亚当斯分享了枪击事件的录像细节，并呼吁全国枪支改革。俄罗斯勘察加半岛附近发生8.8级的强烈地震，日本气象厅发布海啸警报，美国气象局向夏威夷和阿拉斯加部分地区发布海啸警报。国会准备传唤爱泼斯坦的同伙正在监狱服刑的麦克斯韦尔，他的律师说，在作证之前需要先获得豁免权。所谓的豁免权是指，如果这次质询中他提供的信息导致发现了新的犯罪，那么他自己不会因为向国会提供这些信息而被增加刑期。特朗普回应爱泼斯坦案说，当初爱泼斯坦从他的 Mar-a-Lago 庄园的水疗中心挖走了很多年轻女员工。CBS 对官方公布的爱泼斯坦最后一天的视频进行了分析，发现了很多疑点。消息人士称，最初的爱泼斯坦监狱视频中并没有缺失1分钟。参议院以50比49的投票通过了特朗普提名他之前的律师伯夫担任上诉法院法官，还以51比47投票通过了苏珊·莫纳雷斯当选为疾控中心主任。民主党参议员布克批评了另外2名民主党参议员，说面对特朗普的违宪行为必须要抗争而不是妥协。以上就是 CBS 的头条新闻。再来看3大电视台中的另一家 ABC 的9大头条。特朗普支持欧洲对加沙的空投，也暗示美国将援助加沙，但没有承诺。英国首相斯塔默表示，如果以色列不同意在加沙停火，英国也将在9月的联合国大会上承认巴勒斯坦。ABC 获得了7月4号德州洪水期间的一些911急救电话的录音显示了当时的混乱。前几天报道过，一家4口在阿肯色州的一个公园内徒步，结果父母被枪杀，2个小女儿没有受伤，嫌犯在逃。今天当局公布了嫌犯的照片。内布拉斯加州的一个工厂爆炸，3人下落不明。以上就是 ABC 的头条新闻。再来看福克斯的10大头条。前天报道了辛辛那提市中心街道一个打斗的视频在网上热传，目前2名嫌犯已经被捕，但其中1人只要400美元就保释了。共和党参议员乔什·霍利希望从特朗普的关税收入中给每个美国人发600美元。拜登以1000万美元的价格答应写一本回忆录，有人讽刺他连早餐吃了什么都不记得了，怎么还记得过去4年的事呢？刚果的一个教堂遭到袭击，49名基督徒被砍死，教皇利奥14世、联合国都谴责了这一行为。移民局拒绝议员们进入马里兰州的拘留中心，民主党的议员们就坐在门口，共和党人批评他们是在摆拍。英国哈利王子不顾一切，希望能和他的爸爸查尔斯国王和解，他们父子已经1年多没说话了。暴风雨过后，苏格兰的小学生在海滩上发现了一艘美国独立战争时期的海军军舰的残骸。以上就是福克斯的头条新闻。获取新闻底稿、每天短评的方法，请看置顶视频。喜欢这个节目的同学，每个星期只要打赏1瓶水钱，这个节目就能坚持下去了。专注每天的全球重大新闻，明晚7点见。